每当瞭望无际的天空，在那遥远的西方，有一个我和他。所以要选择在人生这趟火车的终点站之前就好好的修，我们不会遗憾终生的。台长告诉大家，有一个顺口溜挺好玩的，你们听了一定会笑的。就讲到一个人呐、如果你不珍惜，很快就过去了。告诉你们，一个人上了年纪，如果摔一跤会爬不起来，坐了时间久了骨质疏松，站了久了关节疼痛，躺在床上睡不着，想记什么事情忘记了，最后是知识退化，器官老化，思想僵化，生活呆化，等待火化。所以学佛人要懂得改变现实，我们现在活着要有意义。我今天去帮助别人，我年纪这么大了，我还能帮助你，说明你就是有信心的人。今天我做好事，我为了积福积德给后代，这些就是走出小家成全大家，帮助大家，菩萨的能量场才会时时的射守你的心啊。所以当你在发脾气的时候，别人最好不要跟着他一起发脾气。有时候我们的心态很开心，在家里突然之间先生回来一发脾气，你马上跟着他一起发脾气，也就是说你是心永远被别人控制住的。别人叫你控痛你就痛，别人叫你开心就开心。所以人很傻的。所以很多人说我很信佛呀，实际上他没有信。所以我们帮助别人会使自己的修行更快，如果你去帮助别人，你很快就会进步。想一想，一个老师不停地给学生上课，这个老师一定会进步很大。所以存善报善，一个人对别人非常纯洁的善良，他一定会有善报。如果积恶报恶，大家相信现在有很多人做了恶事马上就抓得出来。大家想一想，很多警察为什么能够把无名尸都找到？我告诉你们，真的有很多的亡灵，他可以托梦给警察，告诉他我在哪里，警察真的会到那地方去找。这种事情你们从福尔摩斯侦探就开始懂得的。所以台长告诉你们，我们度人就会加快因果的成熟期。你拼命的去帮助别人，你好的快的不得了。你拼命的去帮助别人，你的因果善果很快就得到善报了。如果现在这个社会你拼命的去做恶事，你很快的就枪毙了。道理就在这里，希望我们能够得到一个善报，不要有现世报。观音菩萨在心中，他叫我善待众